汉声广播电台。OK， 揭晓时刻到了。第57届广播金钟奖音效奖得奖的是王文兴《爱的编年史》。恭喜！整体善用成熟的混音技术编辑设计声音，层层堆叠铺陈效果得以平衡，重拾电台类型节目历史记忆，真实的还原呈现给听众。谢谢大家，我不是文心。文心因为他今天没有办法出席，所以请我代替领奖。那也准备了一段谢词，委托我帮忙致上谢意跟敬意。谢谢评审的肯定，还有央广长官的鼓励。广播是始终热爱的工作，更从中得到肯定跟成就感。很荣幸可以获得殊荣，怀抱着喜悦的心情，想说的只有感谢。感谢这一路走来遇到的每一个人，感谢电台给予的支持与鼓励。未来将会以继续为听众制作更好的节目而努力。再次感谢。恭喜得奖者，谢谢颁奖人。